今天来修个不一样的小型家用洗车机，噪音特别大。根据以往维修的经验，这个东西里边应该是轴承有一个损坏了。我们现在给它拆掉，检查一下，拆掉进水管和出水管，然后呢，把这个外壳给它拆开。这种洗车机还是第一次拆，不过里边电机一般工作原理都是一样的。现在我们打开就看到里边有一个很大的电机，这个是个启动电容，一般家用220伏的这个交流电机都是有这个启动电容的。现在我们把这个电机给它拆开，后边是一个散热风扇，拆掉之后呢，我们现在把这个电机上的4颗固定螺丝给它拆掉。这个电机密封的还是挺紧的，拆的还是比较费劲。这个盖子砸了好长时间，终于是把它给砸开了。打开这个电机呢，我们发现这个电机里边是有这个进过水的这个情况，后边这个轴承是有问题的。我们现在把这个线圈取出来，观察一下。这个电机前边这个轴承是在前边这个水泵里边转起来呢，前边轴承是没问题的，就是后边这个轴承有问题。现在我们把这后边这个轴承给它取下来，用这个拆3轮电动车半轴的这个工具拆这个轴承也是非常方便，只是这个电机的轴有点短，我们加进去一个套筒，很轻松的就把这个轴承取下来了。取下来之后，我们现在给它更换一个新的轴承，把它装上去，然后把这个轴承给它砸到位。现在我们就可以把这个电机给它安装回去了。你们知道吗？其实这个交流电机的故障率低，结构也简单，这个成本也是比直流电机要低的。所以这个维修起来也比较方便。其实电动车上也有一部分在用这种交流电机，你们知道都是哪些电动车在用吗？现在这个电机已经安装好，这个风扇给它装上去，在这个狭小的空间里面呢，全靠这个风扇给这个电机散热。这个外壳其实除了好看，对电机是没有一点好处的。这个电机装上外壳确实看起来不一样。现在我们把这个高压水管和这个进水管把它接上去，我们试一下这个效果。这个声音听起来就比原来声音小得多了，声音发闷，大家听一下原来这个声音。